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方方面面，我是王云飞。俄罗斯的梅德韦杰夫最近好像刚刚也给他赋予了一个重任，就是负责整个俄罗斯的军工的生产。当然，他还有个重要的位置，人家是俄罗斯国家安全委员会副主席。很有意思的是最近梅德韦杰夫对未来世界发展有10个预测，这很有意思。这10个预测我简单的说一下哪10个方面。第一个是说石油价格将升到每桶150美元。第二个说英国会重新加入欧盟。第三个说英国加入后欧盟就会崩溃。第四个是说波兰和匈牙利将占领乌克兰的西部地区。第五个是说第4帝国将被建立，这主要是德国。第6个是说法国和德国这个第4帝国将爆发战争，这么一来欧洲不就分裂了吗？第7个是说北爱尔兰将脱离英国，加入爱尔兰共和国。第8个说美国将发生内战。第9个说所有最大的股票市场和金融活动都将离开美国和欧洲。第10个是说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行将崩溃。这个是他个人的判断，这个判断呢，我觉得也不是说一点影子没有，但是这个可能性有多大呢？今天我们请羽田先生来分析一下这个梅德韦杰夫的分析和判断靠谱不靠谱？因为我们知道现在俄罗斯在战略方面确实是有点着急了，比方这是俄乌冲突，它其实发动的时机呢并不是太好。现在梅德韦杰夫做出这10大预言呢，其实如果把它放到10年以上的这个趋势上来看呢，还是有可能的，而且有些预测可能性还蛮大的。你觉得这10个当中哪几个可能性比较大？英国分裂这个事儿呢，现在看这个很有可能，这是一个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波兰和匈牙利将占领原乌克兰西部地区，这个呢还真有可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乌克兰本身来说，它的东乌和西乌历史上本来就不是一个国家。对。而有一个呢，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欧盟会解体，这个呢可能是在未来几年呢，我觉得是有这个可能性的，而且可能性还蛮大的。因为这个俄乌冲突的这个冲击并不像现在那个我们看到的这个就是仅仅局限在乌克兰这一局，它实际上对欧洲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包括像石油、天然气的价格还有他们这个所谓的价值观的这个冲击还有他们各个国家之间的利益的这个冲击等等。这第3个，我觉得第4个就是说美国即使不发生内战，但是内乱这个可能性，你预判怎么样？美国内部社会撕裂现在呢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因为现在共和党和民主党之间基本上是水火不容了，就是你同意的我肯定反对，不管你说的对不对。就今年年初的时候，美国那边搞了一次民意调查，他们就问2党的这个党员，他们说，怎么样才能让这个你们之间和睦相处？那个党员投票里面最高的选项是什么呢？就是分裂成2个国家。然后还有一个说呢，说是货币基金组织要崩溃，我觉得这个不太可能，因为现在这个世界金融霸权呢，现在在美国还是比较稳固的。美元的这个地位呢，虽然现在有所降低，但是也没有到那种要崩溃的一个地步。但是人民币的这个上升趋势，这个已经是不可避免的了。尤其是今年中国跟沙特和海湾国家签了一个石油人民币的这个协议之后，未来是人民币的国际领域的这个流通量肯定会大幅度上升，这间接的也就侵蚀了欧元和美元的一个地位。也就是说梅德韦杰夫的这10个预判当中可能真的有这么1、2个会发生，有这么3、4个呢，可能是未来发展的一个趋势，但这个发展趋势呢，可能有一个相当长的时间段，不会在1、2年，很可能10年、8年、20年、30年都有可能。当然，有的可能不会发生，比如说，我觉得法国、德国之间发生战争，这个可能不大。但是，毕竟这个梅德韦杰夫做出这样的判断也不是说都是空穴来风，就像你说的一样。究竟如何呢？我们拭目以待。特别是2023年，世界上会有什么大事发生呢？马上2023就到了，我们不希望这些事情全部发生，但是这不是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它有它本身的客观规律。好。
今天这个有趣的话题呢，我们就聊到这儿，欢迎大家继续关注防务面对面，下期我们再见。